最近这个世界是咋了呢？这个前脚印尼啊，它刚闹起来，后脚这个尼泊尔也跟着乱成一锅粥。哎，你可能会问了啊，这两个国家呢，一个在东南亚，一个在南亚，隔着108000里呢，怎么就跟商量好了似的，一块儿出事了？那他们乱的理由是一样的吗？这个事儿吧，说来话长，但是还真的挺有意思的。咱们先说说前脚乱起来的印尼啊，印尼这个事儿导火索，我跟你说，这一听啊就上火，保证你听完都想拍大腿。为啥呢？因为当地政府给国会议员，就是那些当官的啊，加了一笔住房补贴。哎，那你听着住房补贴这4个字儿，可能会觉得，嘿，这不正常吗？咱们这儿不也有吗？但是你知道印尼这帮议员的补贴它有多少吗？说出来得吓你一跳。这笔钱啊，比当地一个普通老百姓辛辛苦苦干1年活挣的钱啊，还要高出10几倍啊！哎，你自个儿琢磨琢磨这个事儿啊！你一个普通人，这每天是起早贪黑，挤公交挤地铁，上班呢被这个老板骂，下班回家还得伺候一家老小，这一年到头啊也攒不下多少钱。结果呢，你扭头一看，你投票选上去，说要为人民服务的那些议员们，人家光一项住房补贴就顶你奋斗10好几年的，那你心里能平衡吗？你这口气能咽得下去吗？所以啊，这个印尼的老百姓当时就炸了呀！凭什么呀？大伙儿都走上街头抗议示威。这本来吧，这抗议啊还在可控范围，可坏就坏在冲突升级了。在一场抗议活动中，一个普普通通的网约车司机开着这个车，可能就是路过或者是去拉活，结果被警方的装甲车给碾压，人命就没有了。这一下就彻底点燃了火药桶。哎，你想想啊，一个跟咱们一样，这个每天奔波在路上，就为了养家糊口的普通劳动者，就这么不明不白的在冰冷的装甲车轮子底下没了。这一下，这个老百姓的怒火那是彻底压不住了呀！从抗议示威直接就升级成了骚乱。哎，你听听，印尼这个事儿说白了，就是老百姓啊，不是见不得当官的过得好，是见不得你们拿着老百姓的钱，过着比老百姓好几十倍、几百倍的日子，还不把老百姓的命当回事儿。那好，印尼的事儿咱们先放一边儿，那你是不是觉得这就够乱了？嘿，我跟你说啊，跟咱们接下来要聊的这个尼泊尔比起来，这印尼的那点事儿啊，顶多算是开胃小菜，真正的大餐在后头呢。咱们把这个目光啊转向这个尼泊尔。尼泊尔这个国家在咱们这个印象里啊是啥样的？是世界屋脊，感觉特别的神秘，特别的与世无争。但是实际上呢，这个国家内部的矛盾啊，比这珠峰上的冰雪还要冷酷，比加德满都的街道还要拥挤。尼泊尔乱起来的根本原因啊，比这个印尼要复杂的多。它不是因为某一笔钱啊，而是因为长年累月积攒下来的失望和绝望。最核心的问题啊，就是这个年轻人的失业率。根据2024年的数据啊，这尼泊尔的青年失业率啊高达20.8%。这是什么概念啊？就是5个年轻人里啊，就有1个大学毕业等于失业，在这个社会上晃荡，找不到工作。一大帮精力旺盛、满怀抱负的年轻人啊，他们看不到希望，找不到未来。哎，你说这个社会能有啥活力啊？这不就是随时可能爆炸的火药桶吗？那光失业还不够啊，整个国家的经济它也不行啊。那这些年经济增长率啊一直在5%以下晃悠，慢的跟这个蜗牛似的。经济不增长，老百姓的钱包能鼓得起来吗？鼓不起来。但是物价呢？物价它可不跟你客气啊，它是嗖嗖的往上涨啊，工资不涨，物价飞涨，这日子啊是过得一天比一天紧巴。你可能会说，这日子紧巴点，大家一块勒紧裤腰带也能过。可是问题是啊，这个尼泊尔的贫富差距啊，那叫一个天上一个地下。这就在这个普通老百姓为了一日三餐发愁的时候呢，他们在网上看到是什么呢？这儿呢，咱们就得学个新词儿，叫 Nepo Kids。这个词儿是啥意思呢？翻译过来啊，就是裙带关系下的孩子们，特别是指那些政客高官的子女啊。这帮官二代啊，就跟咱们今年网上冒出来那个什么词儿天龙人差不多是一个意思。那这些天龙人在干嘛呢？他们在这个社交媒体上疯狂的炫富啊，今天晒个限量款的跑车，明天秀个带游泳池的豪宅，后天呢再来个奢侈品派对。他们过的那个日子啊，是普通尼泊尔人想都不敢想的。
那你设身处地的想一想，哎，你一个失业的尼泊尔青年，连下一顿饭在哪儿都不知道，结果呢，一打开手机就看到那些靠着爹妈的权利过着纸醉金迷生活的 Nepo Kids， 在你面前是花样的炫耀啊！这种感觉不就是往你血淋淋的伤口上狠狠地撒了一把盐吗？这种强烈的对比啊，让这个老百姓对腐败和特权的愤怒啊，就达到了顶点。而且这个尼泊尔政局啊，那叫一个乱啊！自从2008年废除了君主制以后，这10几年啊，这政法跟走马灯似的换，各党派之间斗得你死我活啊，谁也不关心经济，谁也不关心民生，光顾着自己捞钱，安插自己人了。咱们再从这个经济结构上看看啊，尼泊尔这个国家它有多脆弱。2024年呢，尼泊尔全国1年的 GDP 啊，换算成美元只有429亿，这是什么概念啊？搁在咱们中国，也就是一个普普通通的3线甚至4线小城市的水平。再算这个人均 GDP 啊，那就更惨了呀，1年才1500多美元。连咱们中国的1/9都不到，这么个小身板，经济结构还特别的不健康，主要靠3条腿走路。这第一条呢，就是老祖宗传下来的农业，占了经济的1/4，但是这个生产效率特别低，靠天吃饭啊，一场大雨就能让无数农民颗粒无收。这第二条腿啊，就是旅游业，靠着这个雪山，靠着独特的文化，每年能吸引100多万外国游客，这确实也是一根支柱。但是问题是，这个旅游业太脆弱了呀，国际局势一紧张，或者是像前年那样来个疫情，就直接歇菜了。那这第3条腿啊，也是最重要的一条腿，叫侨汇。啥是侨汇啊？就是尼泊尔有大量的年轻人在国外打工，比如去这个中东，去马来西亚，然后呢把挣到的钱寄回家里。哎，你知道吗？这个尼泊尔全国有超过1半的家庭就靠着这点侨汇收入活着，可以说这是很多家庭的生命线。但是过度依赖侨汇呢，会带来一个很麻烦的问题。经济学上有个词儿啊，叫荷兰病。我给你用这个大白话解释一下，这就好比你家有2个儿子，一个儿子在外面大城市打工，每个月寄回家1万块，这另外一个儿子在家里面开了个小卖部，因为这个大哥寄回来的钱多了，导致你们家的钱在这个村里头啊，就显得特别的值钱，购买力强。那听着是好是吧？但是坏处就是你家小卖部里卖一瓶水呢要2块钱，因为你们家值钱了，在邻居看来就等于卖3块4块了，人家就都去隔壁老王家买了，这久而久之呢，你家这个小卖部也就开不下去了，黄了。这尼泊尔现在就是面临这个问题，大量的侨汇涌进来，让本国的货币升值，结果自己国家那点可怜的本来就没啥竞争力的工业品啊，就更卖不出去了，反而是越来越依赖进口。那整个国家的经济啊，就靠着旅游和侨汇这2条脆弱的腿支撑着。一旦这2条腿出了问题，那就是要出大事了。那背景铺垫了这么多啊，你现在知道尼泊尔老百姓心里这锅压力粥啊，已经快要煮沸了吧？现在就差最后一把火了。你猜这个尼泊尔政府干了件什么惊天动地的大事儿？他亲手把这最后的一把火给点着了。就在2025年的9月4号，这个尼泊尔政府突然宣布，以打击假新闻和仇恨言论没有在本地完成注册为理由一口气封禁了包括 Facebook、推特在内的26个主流社交媒体平台。我的老天爷我跟你说，这一招简直是自杀式的操作。为啥呢？因为这个尼泊尔老百姓，尤其是这个年轻人对社交媒体的依赖程度是整个南亚地区最高的。全国人口里有接近1半的人是社交媒体的活跃用户。那不光是他们娱乐交友的工具更是他们了解世界、表达观点，甚至是找工作的窗口。你政府一声令下，把这个窗口哐的一下给关死了，这等于什么？等于把所有年轻人的嘴给堵上了，把这个眼睛给蒙上了，耳朵给塞住了。老百姓心里都跟明镜似的，马上就反应过来了，你这是心虚，你不是为了打击什么假新闻你是怕我们上网骂你们腐败，是怕我们继续看你们家那些 Nepo Kids 炫富，是怕我们把这个心里面的不满都说出来，你这是在掩盖你们的无能和贪婪。这一下彻底就炸了呀！尼泊尔的年轻人彻底被激怒了，他们从线上走到了线下，从敲键盘变成了上街头。这次的骚乱规模和热度比印尼那边要严重的多得多呀！印尼那边顶多是烧了几个议员的家，那尼泊尔这边呢？根据新闻报道，骚乱已经造成了至少19人遇难，超过100人受伤。
愤怒的民众啊，不仅是冲击了议会大楼，焚烧了多名政要的住宅，甚至一度冲进了总统府。这是什么概念啊？这已经不是简单的抗议了啊，这是要变天了呀！面对这么大的压力，尼泊尔政府是吓坏了呀，赶紧宣布解除社交媒体的禁令。但是晚了呀，这老百姓的怒火一旦被点燃，就不是你打开个网站就能浇灭的了。最终啊，总理和好几个部长被迫集体辞职，整个政府陷入了瘫痪。到目前啊，这个尼泊尔的局势依然是非常紧张，很多地方还在实行宵禁，国内的航班都快停飞了。一个本来还算平静的国家，就因为一系列的骚操作和长期积累的矛盾，瞬间就滑向了崩溃的边缘。那咱们聊到这儿，把这个印尼和尼泊尔的事儿放一块儿看啊，你是不是发现点什么规律？这些东南亚、南亚国家有点像咱们常说的南美洲。这经济好的时候呢，大家是有吃有喝啊，很多社会矛盾都能被掩盖住，啥都好说啊。可一旦这个经济不景气，老百姓的日子不好过了，社会里头藏着的那些脓包，比如腐败问题、特权问题、贫富差距问题啊，就一下子全被挤爆了。老百姓对这些不公平现象的容忍度就会变得非常非常低，再加上社会本身啊，它就缺乏有效的管理和疏导机制，一点儿火星啊就能燎原呀。从全球的角度来看，为什么这些小国现在这么容易出问题？因为大环境变了呀。现在这个世界啊，全球化有点开倒车的意思，尤其是美国啊，带头搞什么关税壁垒，今天呢制裁这个，明天呢打压那个，搞得全世界都是人心惶惶啊，大家都有点各扫门前雪，休管他人瓦上霜的意思了。像咱们中国、美国、欧洲这些大块头啊，家底厚，产业链全，内部市场大，还能扛一扛。可是像这个尼泊尔这种啊，本来就没啥工业，全靠着国际旅游和侨汇这两条腿走路的小国，现在可就惨了呀！大环境不好，国际游客肯定就会减少，它的第一条腿就软了。那这个全球经济都不景气，他那些在外面辛辛苦苦打工的兄弟们日子也不好过，这挣的钱少了，甚至是被裁员了，那寄回家的钱自然也就少了。那这第二条腿也是跟着晃悠。你想啊，一个人赖以生存的两条腿都出了问题，那这个人能不摔倒吗？那一个国家赖以生存的两根经济支柱都开始动摇，那这个国家的社会能不崩溃吗？所以说啊，今天咱们聊的这两场骚乱，表面上看呢是这个住房补贴和社交媒体禁令引发的，但往这个深里刨出来的是这些国家脆弱的经济结构，是严重的社会不公，更是这个正在逆全球化动荡不安的国际大环境。那看着别人家里的这些乱象，咱们也得琢磨琢磨自己的日子啊。咱们能有今天这样安稳的生活，能在晚上放心大胆的出门吃夜宵，能在网上自由自在的聊天购物，说实话啊，真的是挺不容易的。家底儿厚，社会稳，真的是比啥都重要啊。好了，今天就给大家聊到这儿了。世界很大，故事很多，咱们下回接着聊。我是小懒，我们下期再见。